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全国司法改革会议今年三月结束后，许多与会的检察官将约六月在台北市健谈青年活动中心再行讨论，不少参加者也应邀加入名为健青检改论坛的 LINE 群组继续商讨。然而日前有群组成员误传了一张裸女自拍照到群组内，让不少女性群友看了直呼好尴尬。健青检改论坛 LINE 群创立以来已有235人加入，成员多为现职检察官，讨论事项与检察官司改等内容有关。其中有位男性检察官日前误传了一张裸女照到群组内，只见照片内女子三点全露，在旅馆房间内疑似拿着手机对镜子自拍。该女身材窈窕，长发及肩，大腿外侧的刺青也清楚入镜，可谓十分火辣。误传裸女照的检察官在二分钟后连续发出多则讯息向其他群友道歉，表示自己开启不明档案后就被上传，真的很抱歉。他接着更向其他群友求助说，不知道怎么删除，有谁可以帮我删掉吗？或教我怎么删掉？语气似乎十分慌张。消息经转载至 PTT 后引发热论，乡民们纷纷留言稽查说楼主一生平安，认真问这会是证物吗？传错群组吧，哈哈哈 LINE 就是这点最惨，放了就收不回来啦，借口不错了啦，至少不是老梗账号被盗。